第39章，无差别破坏。很显然，王许他们俩又该开始逃跑了。他和哈马交换了一个眼神，眼色立刻就往相反的两个方向冲去。那宇宙机甲作为一部杀人机器，肯定是按照逻辑办事的，因此从威胁等级较高的开始消灭，这是常识。于是啊，手持两个 S 级关卡奖励的王许无疑成了优先被击杀的目标。只见王许大步流星的窜进街边一条小巷，那宇宙机甲如同瞬间移动般消失在了原地。两秒以后，黄金护身符的光芒在小巷内被触发了，紧接着就是王许的一声呐喊：“你妈波！”他随即逃了出来，宇宙机甲紧随在后边杀了出来，周身展开了一种无形的立场，将进入其半径两米内的物质皆是碾压成了粉碎。王许自言自语道：“哎，我操，你怎么跑我前面去了？”李亚迪的声音突然的响起：“喝圣杯里的血。”王许回头看去，不知何时啊，李亚迪已站到了离他很近的地方。“哎，这杯子里哪有？”他说着说着就本能的朝圣杯里啊瞄了一眼，没想到这金灿灿的杯子里此刻还真就盛满了红色的液体，看着像血，闻着像血。于是王许干笑了，尝了一小口：“嘿，我擦，真是血。”王许然后问道：“哎，我喝完了？”李亚迪说：“喝光它。”王许也不多问，就咕咚咕咚全灌了下去。这一大杯血虽不能说是口感恶心，但也绝对不好喝。他倒是眉头也不皱一下：“哎，我喝完了，再然后呢？”李亚迪随手将自己的 S 级关卡宝石王冠扔给了王许：“你把它带上。”王许想都没想，往自己头上那么一扣：“我操，这就能和那机器人打了吗？”李亚迪笑着：“哼，不能，只是这样的话，宇宙机甲肯定就只会盯着你一个人打了。”“哇，你妈波，你坑我呢这是？”王许把王冠摘下来，朝着李亚迪的脸就是一扔，还从喉咙里呀、憋了一口粘痰，硬是喷了口血在他脸上。“哎，现在大家身上都有两件 S 级道具了，要死咱俩一起死。”李亚迪呀、从地上抹了一把脸，这样一来呀、搞得他满脸是血。“不好吧，我说正经的。”“切，贱货，有屁快放。”“那圣杯中的血只会生成一次，喝了可以让你暂时获得不灭不死的能力。当然了，喷在脸上是没用的，你的护身符应该是消耗品，估计在对方的猛攻下也撑不了多久了。我的王冠则是一次性用物品，能发动一次角斗。”李亚迪看了不远处的宇宙机甲呀，此时他正在第二次尝试走进王许护身符的范围内。“我现在立刻发动王冠，让你和宇宙机甲进行角斗。”“我去，你他妈要我命啊你！”“这是一场赌博，角斗完成的条件就是败者死，你现在不死不灭，这游戏中的一切都必须遵循规则，所以为了满足发动条件，宇宙机甲可能会被游戏的大规则所歼灭。”“你拿别人的命去赌，还说的理直气壮，你以为你是猫爷呀？”“这是目前我能想到的唯一办法。哦，看来也没有时间给你做决定了。”李亚迪说着用眼神示意了一下。王许回过头去看着又一次突破护盾走到他身边的宇宙机甲，只能无奈的叹了口气：“哎，我操，那就来吧。”王许话音刚落，李亚迪立刻将王冠戴上，举起了一手王权宣判。他先指向了宇宙机甲，一道金色的光柱从天而降，笼罩在了其身上，令其动作立刻停止了，如同与这个世界隔绝了一般。再指着王许也是同样的情况，两条光柱瞬间就消失，那王许和宇宙机甲不知所踪。但几乎只过了一秒，就像进入游戏关卡那样，他们又回来了。角斗的结果啊，居然是双方都安然无恙。李亚迪问道：“哎，你打得怎么样？”王许眯着个眼睛：“也没什么，我们在一个像亚空间一样的地方进行了一对一的格斗，我被他用类似于魔罐炮击杀一样的绝招打得魂飞烟灭，然后就回来了。”李亚迪摸着下巴：“哦，这样啊，看来是失败了呢。那大家的 S 级关卡奖励都用完了，现在可算真是濒临绝境了。”“嗯，哈哈哈哈哈哈。”“喂，你他妈是白痴啊你啊！”
王许对着李亚迪的头顶就是一顿暴锤，你这二小子倒是视死如归啊，你他妈还有心情笑啊。李亚迪反倒也不生气，他摸着自己的头，我个人很理性的，即使发火或者悲伤也不能改变我们的处境，所以你要学会笑，知道吗？神经病，你他妈去死吧。王许一脚踹在他屁股上，把他往宇宙机甲的方向一推，自己转身就跑啊！那宇宙机甲此时刚刚重新站起来，重新采集数据，设定程序化花了一些时间，不过这些过程此刻已经完成了。面对跌跌撞撞迎面而来的李亚迪，那电子人声再次说话了：高危级别别目标靠近，启动防御模式，强合力反击。李亚迪在听到这几个字的时候，瞳孔便开始急剧的收缩，他几乎是用脖子强行扭动身体，才勉强闪过了宇宙机甲忽然放出的一条无形的弹道。这无形的弹道啊，沿着一条笔直的直线擦着李亚迪的肩膀而过，破开了空气、云层、大气层，射线无限的延伸。这一击的打击面积虽然只是一个点，但颇有六个小时以后就能飞出太阳系的气势。说这话的时候，突然间有一个说话的声音响了起来：让开，孩子。说这话的是那个白人 K， 他悄无声息的来到离宇宙机甲仅数米之遥的地方，手上端着一把四型原子枪，那枪口内充斥着光芒，预示着这武器已经完成了自我充能。李亚迪在这种时候再次表现出了惊人的冷静，虽说心里明白 K 这种攻击是无效的，但既然有人主动来吸引宇宙机甲的注意力，那他又何乐而不为呢？为自己这宝贵的大脑争取更多的时间来思考，就会有更多的机会。于是李亚迪一言不发的迅速逃跑，四型原子枪的光束也很快轰击到了宇宙机甲的背上。戴着墨镜的 K 可以看清，其实光束被一层无形的屏蔽给遮挡了，当然这也是在他意料之中的。我们得用一次强有力的攻击来破坏他的防御能量场，这样才能对其产生实质伤害。 K 一边说着一边后退，因为他发现原子枪的光束并未能持续压倒住宇宙机甲，对方竟渐渐的站了起来，这踩着油门，试试这下子怎么样。开着那辆黑色的跑车就撞向了宇宙机甲的正面， K 在同时停止了射击。巨响过后，这内颇为高挑的人影就破开了挡风玻璃飞了出来，他啊的叫着，声音划破了夜空，最后他闷哼了一声落到了 K 的脚边，然后呻吟着撑起了身子。你知道吗？就像撞上了大坝上。看着那辆引擎盖已经变着凹字形的跑车， K 低头淡定的说道：小子，下次还是我来开车。宇宙机甲已经镶在了车里，所以他双手把整辆车撕成了两半，从爆炸的火光中走了出来，朝着 J 和 K 举起了一根手指：强合力反击。弹道还没打出呢，一个像火车头那么大的拳头由上而下，像敲钉子一样把宇宙机甲直挺挺的敲进了地里。自由女神像内部控制室内，艾伦伸出半截舌头忙碌的操纵着：只有右臂能动，哎，做到这种地步就是极限了。不过我再看这样下去，那外边就得死人了。猫爷仍然若无其事的看着屏幕，如同预言家一样说了一句：别担心，再拖一会儿马上就能解决了。与此同时，被打进地里的宇宙机甲再次张开了粉碎立场，场面出现了一个直径数米的大坑，自由女神像的前半只左手瞬间就化为了飞灰，而宇宙机甲也重新成功了半旋到了空中。遭遇多目标干扰，启动无差别区域破坏模式。每一个人都听到了这句话，每一个人都感到了脚下的颤抖。黑夜中的纽约北部布朗克斯区，整个地区顷刻间从大地上被抽离而起，像一个巨大的岛浮现到了空中，遮蔽了天空、月光，原本深埋地下的管道、碎土、铁轨都成了高高在上只能仰视的东西。
这一块飞行的大陆以难以置信的速度朝南移动着，很快就飞临了皇后区上空。巨大的阴影从空中覆盖了整个地区将近90%的面积。接下来会发生的事情，连王许这家伙都猜到了。他眨巴着眼睛，看着头顶那片被遮蔽的天空。哎，话说这天要是真塌下来，操他妈，谁顶着？第40章 PAUSE 到此为止了吗？小安西娜盯着自由女神像内的监视屏幕，她看上去和瑞文差不多年纪，语气却和成年人一样，竟然透露出对短暂人生的无奈来。马特接道：我们这些只会完成 B 级以下关卡的人实在是帮不了什么忙。猫爷头也不回的道：明明只是想在游戏中生存下去而已，结果一个个都跑来管我们的闲事。哼，你们也有着不错的觉悟嘛，不过现在可还没有到必死的局面。艾伦那胖子愤怒的回头：从刚才你那种超冷静的状态究竟是怎么回事？一块2700英亩的陆地从天而降，还不是必死？猫爷神色如常：不是。艾伦差点被猫爷这句话给呛死，不过接下来发生的事情确实是出乎了所有人的预料。王许缓缓的睁开了眼睛，一阵头疼的感觉袭来，眼前有许多复杂的仪表和装置。王许只看懂了一个按钮，上边用潦草的中文写着：点我。点完以后，视线豁然开朗，因为王许从一个棺材般的东西里被放出来了。他站起了身，看了看周围，这里是纽约时代广场，广场上却没有行人，而是放满了和他脚下一模一样的几十口棺材。文森特和伍迪正坐在广场的大屏幕正下方下棋呢，下的还是斗兽棋。此时啊，伍迪怪笑出声道：呀呀呀呀，很不错的判断。猫爷回道：哼，那是当然。王许闻言一惊，他猛然回过了头，发现猫爷正翘着二郎腿坐在离他不远处的一口棺材上玩 NDS。 王许上前问道：哎，老猫，怎么回事啊？回答他的却不是猫爷，而是李亚迪的声音：他只是醒来比较早。王许往另一边一瞧，李亚迪也一样，坐在哪儿玩掌上机呢。哎，这到底是怎么回事？搞毛线呢？谁能过来解释一下？猫爷放下手里的 NDS， 一切的开始应该是那句话。他指了指正在微笑着的文森特：谁再敢打断我，我就把他的灵魂撕成碎片，磨成粉末，加到大麻饼干里，然后扔进社区大学的男生寝室。李亚迪接着他的话头：从文森特开始他的讲解时，我们就被催眠了。作为当时没有任何超能力的普通人而言，魔鬼们的催眠是很难被察觉的。于是我们就看着那个大屏幕，在不知不觉中陷入了沉睡。猫爷继续说：说是睡也不确实，其实是躺在游戏舱里边进行游戏。王许这才明白自己刚刚是躺在什么东西里边。哎，王许，你再看大屏幕。猫爷仰起了头，用眼神示意了一下。王许顺着他的目光抬头，发现此时大屏幕上的画面正是片刻前自己所在的皇后区街头。宇宙机甲位于镜头正中间，高举着双手，天空被一块陆地遮蔽，自由女神像的躯残躯啊，则在镜头右侧。而此刻这画面是静止的，上边还闪动着一个单词 PAUSPE。文森特却说：我们暂停了游戏，并唤醒了你们，以此来开始最终的决战。他说话间，又有一个游戏舱的舱盖被打开了，出来的是个胖子艾伦。他倒没有像王许一样做迷糊状，只是观察了一下周围的情况，然后用了几句国骂，最后问了李亚迪一句：老弟，你怎么不叫我呀？他摊开了双手：舱外的人无法对你产生任何的影响啊。文森特接口道：好了，四位现在过来吧。待他们四个人都向他走来，他清了清嗓子再次开口：我需要对情况具体解释一下，来满足你们中某些人的质问，并纠正另一些人的曲解和错误判断。
也就是说，满足王许的疑问，纠正其他人的判断。武迪做了一个非常惹人厌的补充说明，不过惹人厌能让他得到一种快感，因此没人能阻止他。文森特道，由于资源紧张，本次游戏并没有足够的预算来支撑建造一个整个镜像城市，更没有那么多的妖魔鬼怪的灵魂来充当怪物。你们该明白，从炼狱那边拉赞助是一直是一项困难的工作。总而言之，最终我们找到了一个低成本的解决方案，就是用一个建立在你们这些游戏者意识层面上的世界来作为舞台。王许眯着个眼睛，哎，这句话怎么听那么耳熟啊？文森特笑道，我们确实借鉴了你的小三儿曾经用过的手法，不过这次由我们的地狱四人所构建的世界有着全新的世界观和科学文明系统，你不觉得比单纯的回到某个时代要有趣多了吗？哦，那是，那被原创的七型世界怪物们连续追杀十几个小时，是一种多么畅快的游戏体验呢？你妈了个波的！王许一边说着，一边给那两个恶魔每人竖起了一个中指。文森特尴尬一笑，转移了话题。哦，时代广场以及周围的地区已经被我们设置了彭罗斯阶梯，这一点地方的控制权呢，我们还是可以争取到的。于是你们就在游戏舱中开始了寻剑之旅，而我们在大屏幕上可以实时更新一些游戏细节，或者通过这里用这个游戏用这个东西在游戏里建立一个自己的影像，以第三人称视角进行控制并创造一定的干扰。当然了，我们用的类似于管理员账号，能力和你们不同，不可同日而语。武迪猥琐的笑了起来，接下来啊，就要说这意外情况了，就是有人自己醒过来，还不止一个。他那眼镜片上的白光也阻挠不了那不怀好意的眼神，射向了猫爷。李亚迪冷哼道：“哼，我也才刚醒过来没多久而已，没什么值得夸赞的。就像《黑客帝国》中充当电池的人类意识靠着自己苏醒一样，这确实太难了。”他停顿了一下，看了猫爷一眼。而这里居然有人能比我更早醒来，我能想到唯一的可能性是这个人曾经经历过类似的情况。猫爷用死鱼眼睛瞪着天空，哎，明明是因为你笨。王许懒得理这两个人，他问道，哎，那醒过来的人这怎么接着玩啊？很简单，给他一个和我们手上一样的 NDS 接着玩。文森特回道，只不过醒过来的人可以通过一个更清晰的思路和视角来进行游戏。艾伦恍然大悟，难怪那家伙一开口就能叫出宇宙机甲这个名字，并且大致知道其能力呢。猫爷的死鱼眼仍然瞪着天空，我还知道圣诞老人入侵烟筒正统的方法呢，废物。艾伦冲过去抓住猫爷的领口子，你很嚣张啊小子，你还知道点别的不？猫爷冷笑一声，哼，我只看一眼就知道你从小就是那种企图逃离减肥夏令营的人。我才没有那种经历。哼，我想想啊，一定是因为你太胖，最后卡在网丝铁丝网上被人发现的，对吧？艾伦恼羞成怒，我当时只想想救一只受伤的松鼠。不，你肯定是想吃了它。艾伦惨叫一声，跪倒在地，吐出一口血水来。你是怎么知道的？王许用手遮着脸直摇头，哎，我都早说了，他是个神棍吗？文森特清了清嗓子，终止了这帮家伙的胡闹。好了，孩子们，还有一件事，就是宇宙机甲已经是最强的怪物了，如果没有人将其击败，除了已经醒来的你们四位，其他人都会陆续的死在游戏里。王许似乎想说什么，但被文森特直接打断了。不必跟我说，你想回去接着和他战斗之类的，我可以明确的告诉你们，以你们现在的条件是无法毁灭他的。武迪啊，冲他们做了一个胜利的手势。耶！王许叫道，你耶你妈了个波。文森特耸耸肩，从进化机甲到宇宙机甲，基本概念都是他设计的，
他要业，你们也没办法。那什么，总之目前阶段，猫爷还是做出了一个比较关键正确的推理的。他知道一些条件被满足的情况下，我们会中断游戏。李亚迪的邪笑又回到了脸上。哼，决战名额的最终决定是吗？文森特道。没错，就是看穿了这一点，某人才会一直持有一种有恃无恐的态度。火、地、水三个世界的 S 级温卡已经被完成，随着气世界的陆地被毁，传送机制无法正常运行，最后一个能够进入决战的完整名额就消失了。那些 A 级关卡中提供的并非完全名额，目前能凑够一套整套的也只有李亚迪一人，其他游戏者单组拿过来 A 级奖励的没有一个去尝试第二次进入 A 级关卡。因此在这个时刻，王许和猫爷、李亚迪和艾伦，你们就成了仅有的两组皆具备决赛资格的游戏者。武迪的怪笑声又响起来了。呀呀呀呀，哎，简单的说呢，就是最终的胜利，你就可以拿着你的大奖重新启动被暂停的游戏，回去击败宇宙机甲，把其他所有的游戏者给救出来，否则他们的身体就会随着意识一起在游戏中死亡。李亚迪冷笑道。哼，难道你们觉得我会在乎那些人的死活吗？魔鬼们还未说话呢，王许竟然用一种比李亚迪还要冷的语气说了一句，可你很在乎你自己的输赢啊。李亚迪对上了王许的视线。哦，王许接着说，你对于成为赢家的热衷已经超越了对生命的尊重，不要说别人，就算是你自己的命恐怕也无所谓了吧。李亚迪大笑了起来。讲得真好，只有你才了解我，用你们中国人的话说，应该是知己啊。王许也笑了。哼，可我并不苟同你的观点。好了，以上就是我为大家播讲的《鬼喊抓鬼》第十卷的第39-40章。欲知后事如何呢？我们休息5分钟，稍后继续播讲。感谢大家的收听。